印度发生一个非常惊悚的画面，有个爸爸带他的女童哦，他女童才4岁而已，他们看到他想要喝的这一些巧克力的饮料啊，他就自己去拿，爸爸选他的这个饮料，才一个转头而已，没有想到他的女儿瞬间就被电击，整个当时这个瞬间就死亡了。他挑饮料，爸爸挑饮料挑到18秒之后才发现哦，但是已经这个回天乏力了哦。那电力的官员说，主要是因为他设备居然没有接地线，所以造成这个冰箱本身就已经漏电了。还有个重点。爸爸跟这个女儿啊，他们都是赤脚直接接到地面，所以才会发生这么严重的事情。要请教阳明。因为我是有被这个所谓的没有接地的电器漏电被电过，而且也是因为我是在洗澡的时候。那最主要是因为我们那个莲蓬头用电镀的，所以它是金属会导电啊。对，所以呢，变成说你全身都还水耶。我告诉你，那时候我在洗澡，结果呢，那个电热水器突然你知道那是突然，就是你就被那个电击一下，幸好我跟你讲，真的幸好，它那个电热水器就跳电了，它的安全装置就发生，就是瞬间跳电。对，它因为漏电，所以爆冲，所以它的这个瞬间跳电，否则我已经死在浴室里面了。真的，我自己经历过。后来我赶快把这个莲蓬头换成全部塑胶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后来我洗澡基本上都穿拖鞋进浴室。所以经过那一次之后，真的很可怕。不过我也像碰到这种状况哦，如果今天你到超商要去开这个金属的门把，如果你是怕这种所谓的电到的话，有一说什么先去摸墙壁比较不会被电到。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你带个什么抹布毛巾啊，你就是这样，不要碰金属的，不要接触金属，就是最安全。我们的设计应该比较不容易有这种问题吧？很多超商的这个门把还是会有静电或漏电。PTT 就有讨论过，说他到超商里面换了冰柜之后去摸啊，就有被触电到这样子。大部分有一些人他的那个体质就比较容易有所谓的静电啦，所以还是大家自己小心。大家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我们更多话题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失恋的女子到海底捞，她吃面啊，唱这个情歌哦，听于文的歌，但没有想到于文居然现身在现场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经过。吃饭，然后我突然间听到这首歌。这原唱这就唱那你何必呢？我们以后不点体面了，我们点何必好不好？我给你唱2句，我唱完这2句呢，就翻篇了，好不好？咱就再不点体面了。很奇怪啊，为什么大家分手都会去海底捞？台湾最喜欢唱的是什么？叫分手快乐。对，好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对海底捞来讲，真的是一个好棒的一个宣传哦。因为其实海底捞它花招很多，但是已经有点老了。但是这个于文文唱歌的时候，你听他清唱，真的非常好听哎。所以我觉得对海底捞来讲，如果这不是 say 好的话，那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公关的一个宣传。当然也有人怀疑啊，因为他妆容都有嘛。对啊，妆法俱在。明星有时候公开。大家好，我是谢耀洲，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，打开 YouTube， 搜寻国民大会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检查一下哦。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，你检查一下，看订阅还在不在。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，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票，请他们也订阅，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，谢谢，拜托。